秀林乡长王玫瑰因案审理中，职务由前国小校长退休的温永安暂代，而十五号在民政处长明良真的监交之下，正式宣布布达仪式。秀林乡代理乡长温永安上任之后，除了所会和谐之外，他会以诚实、谦卑还有改变的态度，来推动乡镇共同美好新秀林。秀林乡长王玫瑰因案审理当中，为了让秀林乡镇能够顺利推动，换县府并且派任前国小校长退休的温永安来暂代。6月10号早上10点举行布达典礼，在民政处长的监交之下，秀林乡公所秘书潘美莲并且把印信交接给秀林乡公所代理乡长温永安。丰富的行政的内容及内涵，以及他的人脉的和谐，一定可以秉持着地方自治法所赋予他的职权，来对于我们秀林乡各个乡务的稳定以及正常的运作提供最好的服务。秀林乡公所代理乡长温永安表示，除了所会和谐之外，在任内将坚守诚实、谦卑和改变，影响快乐幸福的秀林乡。我到这里，我一定会很诚实。人家说诚实没什么啊，其实诚实非常重要。诚实啊，就是诚诚恳恳的做人；实就是实实在在的做事。当有特殊状况的时候，坦白讲，很多人就没有办法诚实。所以，这是我第一个到这里我要努力的部分。第二个，我到这里带领啊。我一定要非常非常的谦卑，手持青秧插满田，低头便见水中天，清净无为方是道，退后原来是向前。所以我在任何地方，我们有时候让一下，退一下路，退后就是向前。改变三个面向，改什么呢？观念要改变，工作的方法要改变，工作的态度也要改变。只要这三个改变，我相信我们的秀林乡绝对有明天。秀林乡民代表会主席罗元林也期许代理乡长温永安能够在所会和谐的期待之下，共创美好新秀林。县政府派我们的温乡长来到我们秀林乡代理乡长，是最适合的人选。所以我在这里，我希望说我们的温乡长能够延续玫瑰乡长的政策，所会和谐，共同追求秀林乡的进步。县议员陈美玲也希望大家能够县乡一起合作，来建设秀林。我们县长常常讲的幸福花园一样，也希望你在这任内的期间，能够跟我们的代表会也好，跟我们所有秀林乡对秀林乡有很多的贡献的这些耆老也好，还有我们在座的所有各位一直在为我们秀林在打拼的不管是村长也好，代表也好，所有的好朋友们，希望我们秀林会是一个幸福的，而且持续在前几任的乡长的政策之下，能让秀林更进步、更美好。出身教育界的温永安，他如个族人，历任从德与秀林国小校长，退休之后一度有从政的规划，但经过思考之后，放弃政治之路的他，过着闲云野雁的退休生活。而在这一次县府遴选代理乡长人选当中，成为县长的口袋名单，也算是预言他从政的之梦。温永安之所以入选规划名单，可能与他时任从德国小校长的时候作为有关。20年前，立委傅昆萁视察该校营养午餐，发现学童无力缴费的窘境，上任县长之后决定开办免费营养午餐，就从德国小开始。温永安当时作为令县长傅昆萁印象深刻，这次寻觅代理乡长温永安脱颖而出，将为族人带来新的气象。记者庄文雄报道。